小爱新搬进的公寓，每到夜里就会发出沙沙的声响，像是有人拿着扫帚在摩擦地板。可当小爱转头看过去时，声响却又会马上消失。这情况让小爱背后发凉。听说相机可以拍到灵异画面，小爱连忙拿相机朝卧室拍了一张，可还是什么都没拍到。时间久了，小爱总算发现一个规律，只要她面对着卧室，沙沙的声响就不会出现。可一直看着很影响小爱学习，于是她把卧室的门给关了。沙沙的声音再次响起，小爱壮着胆子把门拉开。刚刚那是什么？小爱没看清楚，那东西就已经消失了。事后，小爱把自己的经历写成信，寄给了灵异作家竹内。而竹内经常把粉丝来信中写的灵异事件当作素材，因此对小爱的事情很有兴趣。小爱觉得那晚自己看到的袋子应该是和服上的腰带，沙沙的声音是腰带摩擦榻榻米造成的。或许在以前，有个女人在这间公寓里自杀了，她的亡魂还留在公寓里，才会出现灵异现象。竹内越听越觉得这个故事很熟悉，翻开以前的信件，果然发现在2年前他就有收到一封相似的信，还是从同一栋公寓寄出的。信是住在405的住户写的，他也总能听到沙沙的摩擦声，而且女儿还经常站在房间门口指着天花板说不让过。这是哪来的秋千？住户没太在意，直到某天他发现女儿用绳子吊在玩偶的脖子上。不让过。竹内有联系过小爱，让他去找这个住户问清楚，可惜405已经换了其他人住。而且很奇怪的是，小爱住的是202室，和405不是邻居，也不是上下楼层，为什么会听到相同的声音呢？难道这2间房里都有人自杀？小爱开始向邻居们打听，303室的住户表示从来没有听到过什么奇怪的声响。不过这栋公寓有几间房确实很少有人常住，例如405室就经常有人搬进搬出，202室的住户也都住不久。小爱又去找了房产中介询问，中介就很坚定地告诉他，这栋公寓从建成之后就没有发生过自杀事件。听到这话，小爱总算是有点放心了，但她并没有因此结束调查。从邻居的口中，小爱打听到了202室前任租客小川的消息。随后找到了小川的同事，却意外得知小川已经死了。据说小川死前总是精神恍惚，还常常无故旷工，而这一切都是从他搬进公寓后开始的。死前1个月，小川就搬家了。小爱找到了小川搬家后的房东，房东对小川印象深刻，因为在看房的时候，小川就有问过这附近有没有婴儿。房东猜测他应该之前深受婴儿啼哭的困扰。最重要的是，在小川遗体被发现的前一晚，还发生了一件怪事。大妈半夜睁眼，差点被窗外黑影吓得够呛，一问才知道这黑影是小川。原来只是个梦啊！房东大妈正想继续睡觉，却听到门口又有动静，爬出来一看，是小川站在门外。想到刚刚的梦，房东让小川有什么事情明天再说。可当他转头时，却被吓了一跳。小川跟个阿飘一样，直愣愣地站在房间里，还不断地呢喃着：“对不起，对不起。”好吧，原来还是个梦。第二天一早，房东急急忙忙地跑去小川的租房，一开门却看到小川已经以诡异的姿势上吊自尽了。或许这就是真相。小爱连忙打电话告诉竹内，应该是小川的亡魂死后回到了以前的公寓。可竹内却有不一样的想法，因为当初小爱听到公寓里传出异响的时间比小川的死亡时间要早，而且小川也没有吊在半空，不会左右摇晃发出沙沙声，这下连小爱也没了头绪。就在这时，新搬来的邻居叫住了小爱，问他这公寓有没有发生过入室行窃或纵火案。原来自从他们一家搬进隔壁后，就经常接到一个古怪的电话。一人ですか？違いますけど。有时候电话那头还会问现在几点，有没有灭火器之类的。因为这件事，邻居一家很快就搬走了。但邻居的话让小爱有了一个大胆的猜测，或许出问题的不是某一间房，而是建公寓的这块土地。竹内觉得这很有可能，于是他决定亲自和小爱见一面，和他一起进行调查。10年前，公寓这块地方还是个停车场，再往前10年，住的只有小景一家。从当时的居委会会长口中得知，小景家只住着一个大爷。奇怪的是，景大爷每天都会收集垃圾，塞在屋里的各个角落，不管别人怎么劝都没用。后来有一次，会长去找景大爷说点事，却发现景大爷已经死在了家中，据说是病死的。时间再往前个几年，这块地方还住了另外3户人家，其中根本家老太太经常趴在走廊上，还说下面有只猫。而藤原家住的人就比较复杂了，经常有人员更替。住的比较久的是川原一家，
他们家的儿子小袁是个问题少年，不仅把母亲从楼梯推下去，还点燃了被子造成火灾，有时候还会打各种各样的骚扰电话。这刚好和小爱邻居家的事情对上，会长知道的也就这么多了。随后竹内和小爱找到了年龄更大的田大爷，他们家在附近开了多年影楼，知道的更多。田大爷告诉两人，最开始的时候这块地其实只有2家人，右边大的是根本家，左边小的是高野家。当年高野家发生过一件很诡异的事情，在高野家的女儿嫁出去的当晚，夫妻俩回到家后，丈夫自顾自地坐下休息，妻子却直接走进了卧室，很久很久都没有出来。等丈夫发现的时候，妻子已经上吊自尽了，腰带垂到了地上，随着尸体摇晃发出沙沙的声响。这不就和小爱屋里的异响对上了吗？可高野夫人为什么要自杀呢？竹内和小爱找到了高野夫人当时的好友打听，据说高野夫人的女儿结婚前怀孕了，为了嫁人把孩子打掉，结果从那之后，高野夫人就经常听到婴儿的声音，像是从地底涌出来的声音。大家都猜测是婴儿的亡灵召唤了高野夫人。事情调查到这儿，两人都觉得差不多了。小爱决定重新找个新房子住，她竹内把自己的经历写成了小说出版。在和杂志社主编聊天时，竹内突然有一个疑惑，高野夫人的女儿明明只打掉了一个婴儿，但她却用了涌出来这样的说法。この表現からイメージされるのは一人じゃない気がするんですよ。话音刚落，隔壁桌的男人就凑了上来，他是个灵异爱好者，知道不少关于这方面的传说。据说有个很可怕的女人，每年都要生一个孩子，然后把孩子杀了藏在地下，时间久了尸体传出异味，杀婴犯也因此被逮捕。经过调查，这个杀婴犯曾经住过的长屋刚好就在公寓的这片土地上，所以说高野夫人是遭到这些婴儿的诅咒才会上吊自杀。这也就产生了另一个问题，杀婴犯为什么要这么做呢？会不会也遭到了什么诅咒？报道中提过，杀婴犯是受到了地板下某个声音的影响，对方总是让自己烧吧杀吧。于是竹内和小爱找到了长屋建造之前的历史。当时在这块地方住的是吉间一家，吉间家的儿子三郎在15岁的时候得了一种奇怪的病，他表示自己受到了一个声音的蛊惑，经常殴打家人，还在家里放火，最后被家人监禁起来。后来三郎经常利用屋内的茅坑爬出去，在地下到处徘徊并喃喃自语，所以杀婴犯是受到三郎的诅咒才开始对孩子下手。而根本家的那个老太太听到的猫叫也应该是三郎的声音，那么三郎听到的声音又是怎么来的？竹内和小爱去拜访了寺庙里的僧人，从他们口中得知，三郎的父亲娶了一位叫三喜的女人作为继室，当时的三喜只比三郎大了5岁，却成了孩子的后妈，后来有怀孕却都没能顺利生下孩子，在24岁的时候香消玉殒。三喜的嫁妆里有一幅画，画上是一个公主，奇怪的是，画上的人有时候会面目扭曲，据说看到扭曲脸的人都将受到诅咒。竹内拿出报纸，想让僧人看看那画是不是在上面，可僧人却表示自己也没见过这幅画，那这幅画上有什么秘密呢？这就要追溯到三喜的娘家了。三喜的娘家是奥山家，是规模不错的煤矿主。有一次发生了严重的矿难，本不应该起火的煤矿却发生了重大火灾，为了灭火，奥山家只能把矿洞堵住，断绝氧气。可当时还有好多矿工没有逃出来，被活生生烧死在矿洞里，于是矿工们把怨气都附着在画上。据说奥山家的最后一任家主受到画中怨气的控制，一夜之间杀了所有族人并自杀。说到这里，竹内突然想起自己以前有写过一个类似的故事，是根据读者来信编写的。投稿人说，小时候的他有一次去亲戚家过夜，却在亲戚家的某个房间里看到了一个又一个黑影爬出来，嘴里还念叨着烧吧杀吧。据投稿人说，亲戚的房子就建在某个没落的煤矿土地上。当晚，竹内找到了当初的读者来信，找到了投稿人真边先生。果然，亲戚的家就建立在奥山家的土地上。在真边的印象中，他的亲戚非常古怪，经常收集一些古怪的东西，比如河童干尸、咒术元首之类的，还有一把会反噬主人的日本刀。后来亲戚虽然死了，但房子却一直留着。竹内一听，找来小爱和之前的灵异爱好者，连夜到屋里查看。就见屋里摆放着很多神龛，还贴了不少驱邪的符咒。看样子，这边的亲戚是请来神佛，想要镇压这地方的怨气。那些古怪的收藏物也是他找来的镇压宝物，可惜不仅没能压住，亲戚还因此丧命。调查到这里，终于挖出了所有秘密。小爱从电视上看到，当初接到骚扰电话的邻居一家，竟然在搬家后都死了，显然是受到了诅咒的影响。他不敢再查下去，和竹内道了别，换了一个新的地方住。从那之后，小爱没再经历什么灵异事件，直到某天晚上，竹内接到了一通奇怪的电话。もしもし。看样子他也已经沾染上了诅咒。影片结束。好了，今天就讲到这里，我是怪小妹，我们下期再见。